宝贝先生，你看，我摘到星星了，你是我的了。我只是犯了每个女人都会犯的错误，我还是有罪。行了。那个，昨天晚上我们是不是谁先主动的？你。我不可能。衣服也是你自己脱的。那然后呢？你房间风扇坏了，我让你睡的我房间，我睡你的房间，没有然后了。幸好。不是，我都这个样子了，你什么都没做，我们什么都没发生，我有那么差劲吗？好，下次我知道你在期待什么了。没有下次了，你出去，我换衣服。记得把水喝了。哎，我的出入境材料，原来他偷偷准备了这些，是想要给我惊喜吗？那我是不是也应该表示表示？启川，去哪儿了？启川，启川。七哥，他应该是带了假发片，所以你头发不是他的。你在干什么？原来你一直都在调查我。是你一直在跟我撒谎吧？你私藏了我的身份材料，可我还以为你是要给我一个惊喜。原来这些日子你对我的好都是别有所图的。我看你只是想把我囚禁在这里，好查清你这些真相，是这样的吧？那你知不知道，这些事情对我来说很重要？我都跟你说了，我跟他们没有关系，你为什么不愿意相信我？干什么？你要是不是苏世德的女儿，何必这么生气？
也不相信你了，放我走。七哥，出去。这次报告保证万无一失。我要囚禁你、折磨你有100种方式，何必舍近求远？其实这事儿吧，他……你先出去。好。现在还不是送你走的好时机，你在我身边，我可以更好的保护你。我们只是名义上的夫妻，你别真的把自己当丈夫了。我不需要你对我负责。那你在我身边，吃我的饭，睡我的床，你在期待什么呢？那你把我丢在街头的时候，为什么还要接我回来？因为舍不得。大骗子，说谎。如果你想走，我可以放你离开；如果你想留下来，算了。今天我会让阿正送你离开。七哥，报告的结果是。赵雅已经给我看过了，你把夏沫送走，这些他上船以后再给他，就当是我给他的分别礼物吧。七哥，你要去哪儿？记住了，他要走就让他尽快。田叔回来了，乌茶之眼找得怎么样？从来就没有丢过的东西，都是做戏而已。比起那小丫头来，顺利多了。这个丫头，我亲手去处理。
简阿信回来了，正在去你家的路上。乌察之眼一直在简阿信手里，他是沉船案的真凶，他一直在试图抹去沉船案的证据。阿正，小莫走了吗？没呢，他还在院子里跟花花草草告别呢。你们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赶紧送他走，简阿信就要过去了。总之，保护好他的安全，我马上回来。好。走，快走吧，简阿信来抓你了。再耽搁下去，谁也救不了你。我还有东西没拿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快走啊！七哥为了保护你，把简阿信都得罪透了，再不走，大家都得完蛋。可是我走了，你们怎么办？这不是你该考虑的事情，听七哥的，快走。我口渴。哎呀！启川，我决定了，我要自己来面对这一切，不能再拖累你们。你真是急死我了！都什么时候了，非要喝茶吗？耍小姐脾气。我不准备走了，这段日子我给你们添了很多麻烦，如今大难临头，我不能一走了之。以后我们有难同当，有什么过不去的，我自己会面对。小莫，小莫，启川，我就知道你会回来救我的。你为什么不走啊？因为我发现我舍不得。之前让你留下来，你偏要走；现在让你快点走，你又不走了。如果我走了，你怎么办？这些日子，一直都是你在保护我，我已经把你当成我的守护神了。所以遇到危险的时候，我真的一点都不害怕。可是我也会想，万一我的守护神也需要我怎么办？所以我必须要留下来。我要让他知道我没有走，我才能安心。所以，你现在是守护神的守护神了。之前，我确实对你别有所图，
因为我哥哥在护航苏士德珠宝的时候发生了海难，所以你房间里那些东西是为了调查你哥哥的案件。还好我不是他们的女儿。你是真的不知道吗？知道什么？你不能留下来，你留下来只会打乱我的计划。那以后你叫我往东，我就往东；你叫我往西，我就往西，我都听你的，好不好？你真的能做到100%的信任吗？我想要对你100%的信任。那好，你去换一身漂亮的衣服，我待会儿带你去见一个很重要的人。他不会想正式和我求婚吧？他如果真的求婚，倒也不是完全不行。可婚礼是在芒北办还是回国办呢？是中午办还是晚上办呢？海边不可以，风太大了。草坪就不错。可如果赶上下雨天怎么办啊？唉。坐。你的脚很好看。还有哪里好看？你展开说说嘛。你全身上下我都看过了，要我一一跟你说吗？你这个人真不会聊天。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回国？什么？哦，没什么。哎呀，季川呐，你终于给我打电话了。钱老板，今天我会亲自把人给你送过去，你只需要坐等就好了。哎，也好，这一单你务必给我准时送到。小莫，对不起了。黑白起落泪融化，是谁讲出灰色的谎话？我在这里还有没有完成的事情，所以现在我还不能陪你回去。那这件事情做完之后呢？我不着急的，反正你都要带我去见舅舅了嘛。我什么时候说要带你去见舅舅了？你让我好好打扮，不是为了带我去见舅舅吗？等一下，你要带我去哪儿？这是简阿信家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只要记得，我们说好的100%的信任。放开我！为什么要带我来这里？为什么要骗我？有些事情必须我们自己面对，你知道的。遇到危险该怎么办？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要的货，我给你送到了。言出必行，你是个值得信任的人。苏小姐，久仰啊，请。
苏小姐，请。你们聊完以后，我会来接的。这可由不得你。这也不是在和你商量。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他们动不了你的。你到底搞什么鬼？夏梦，你走不了了。这个脚环一旦套上，离开安全区就会爆炸。你就待在我身边，看我眼色行事。你放心，我会保护你的。来了。苏小姐，你和白兰是什么关系啊？她是我以前的继母。这么说，你是苏士德的女儿？你们为什么都那么在意我和苏士德的关系？是苏士德的女儿就该死是吗？怎么会呢？这话说起来，我们还都是老朋友呢。当年苏士德就是从我的手上买走的乌茶之眼，只可惜啊，那趟海运出了意外。原来你就是沉船案的神秘货主。你猜对了。我呢，打算再次出售乌茶之眼。你说这一次，如果我拿你当赌注，你父亲还会上钩吗？是不是这一次，我和乌茶之眼都要沉入海底了？你知道的太多了。景风，要动手也是我先动手。我早就看这个女人不顺眼了，不管她出于什么目的，处理一了百了。扎雅，你不要这样好不好？你一个女孩子家家，怎么总是动刀动枪的呢？啊！父亲不早就想斩草除根了吗？一条人命而已，我们赔得起。干什么？扎雅，你不要再这样暴躁了，那脸还像个女孩子一样。嗯。别怕，有我在。苏小姐，摆在你面前有两条路，一是永远留在莽北，我小二。那你就转告苏士德，乌茶之眼已经找到了，他的宝贝女儿也找到了，只要价钱合适，我可以一并奉还。老大，扎雅，景风，跟我出去一趟。
我来接你回家。我走不掉了，你走吧。